天安门城楼下的金水池更是成为了北京民众休闲垂钓的好去处。在城市主干道上，我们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牌楼，这是当时位于东四路口南大市街的牌楼。牌楼下的轨道说明有轨电车可以从这里通行。虽然这两座久负盛名的牌楼后来因为城市建设和交通原因被拆掉，但苏联摄影师却为我们保存下了这段无比珍贵的历史瞬间。